行嘞，加这。各位同心，各位学员，大家平安。即马吼，恁长教分着这個，有吼。我甲恁讲吼，我教你吼，你转去了吼，腹背在正面，吼，这你甲腹背在正面，啊，然后你搁摕一张吼，啊，甲腹背。你就是伫厝搭安尼啦，吼，一个正面，一个背面，搭踮恁厝吼。啊，即马朋友若来，你着甲介绍，啊，你较会记住嘛？你甲搭踮恁兜吼，啊，即马来，你着看这介绍，因为这是按浓缩的内容，按你报纸有报，所以你这吼介好来利用，因为有当下吼，你毋知影要为对开始讲嘛，你着当为即两张开始讲。啊，恁到分迄个。红红迄本，即本吼是按台湾公民权利法案的讲，按将来台湾民政府的法律就是伫即内底啦。好，所以即本你一定爱看。吼，你作者问题吼，你去看。啊，若毋知影，卡摕出来问。吼，即本介着，啊，佫有本啥？吼，啊，恁今仔佫有摕即个普通行政参与即个台湾国际地位吼。即个是按秘书长个美国吼，用人权去个啊，然后个赢了，美国吼按一个结论，按即马就是日属美战，按个国际地位啊吼。所以即本的关系你爱去看，啊你看吼熟了吼，你用你的意思讲，你免背啦，因为背足歹背嘛。吼啊你用你的意思去讲，即本吼就会当互你台湾的国际地位会当讲啊吼。啊，搁有无？啊，即本即个尖阁群岛的法理争议吼，尖阁群岛的钓鱼台啦，吼，即马介热门的钓鱼台吼，你也去看，啊，看了嘛是用你的意思去讲，因为你用这较近的事件讲吼，一般的民众较听有啦，吼，这是就是对，互你有话题增加去讲的，吼，啊吼，搁即本即个漫画即本吼。这是一个日本的女孩子讲话，伊根据秘书长写的这个内容吼，啊用漫画甲画出来，啊所以这囡仔，你会当互较少年啊囡仔看这个，吼、哦，伊就会当了解讲，会当日本人吼，伊、哦、是安怎用伊的观点来写安台湾，吼、哦，这就介简单，吼、哦。啊，伫要讲囡仔可以讲吼。我要甲大家讲吼，因为即马美国要叫咱吼训练4000名，对无？所以在座的各位吼，将来拢是按民政府的一个领导者啦。只是讲你摆位置吼是伫对安尼尔。啊，今仔我甲大家讲吼，你要安怎来做一个领导者？因为吼，即种领导者伊是有先天的条件甲后天的条件。先天就是讲。有三种人啦，哈，第一种就是讲先知先觉，第二种是后知后觉，第三是不知不觉。啊，这三种人就是讲你生出来，伊就是安尼啊，好，伊的列别就是已经有这个特质的形象啦。如果你若是一个先知先觉的人哈，你看代志哈，你就是最容易懂的。所以这种人伊就是制定政策的人。就是讲，即马康康拢无物件，伊就有法度制定一个政策制度出来，互人去依循啦。即种就是先知先觉，好、哦，所以你甲看吼，即马伫台湾的诶，即个政治界，按来讲，以前李登辉也好，陈水扁也好，搁即马的马英九啦，你感觉应该是属于先知先觉。以你即马按你甲回想啦。你感觉按这三个领导者哈，敢是属于这种？啊？对啊，伊就是唔是嘛？你看伊的政策，因的政策拢变来变去，好啊，一个啊讲啊，你一个讲啊，啊，所以按台湾人吼，是安怎会无文化呢？就是按个领导者吼，伊无甲按一个定位，到底按台湾人到底是爱安怎？啊，因拢是安尼啦，今仔讲吼，往这里走，这里是对的。安就爱安尼，等下吼，隔一两年就讲，
现在要怎样？吼、哦，佮改这個，但是拢有一套理由啦。甲你讲，是安怎要改这個？像因咧发表迄个政见吼、哦，你无感觉咧选举之前，大家政见拢写甲足多，吼、哦，那像讲，吼、哦、很有抱负安尼啊。结果你选了的时阵，遐个咧，遐拢无去啊，对无？无你唔相信吼、哦，你若有收集每一次选举的迄个政见发表，你拢甲收来。你甲看哦，国家大计哈，足侪侪你啊看，看因有实对一条已经实现啦。好、哦，你得会当回想讲，按台湾的政治界哈，诶、哦、领导者到底是安怎？所以一个先知先觉，伊要先来制定这个政策哈、哦，他是不容易的，伊唔是讲哈，凊彩人来当做啊。因为你先知先觉，你制定这个政策出来，甲这个执行出来的时候，伊是要利大众的，有利大众的。像讲以前迄个新加坡伊要独立的时候，李光耀总统吼，伊国家足小啊，啊伊嘛无资源，伊嘛无水嘛无生产，伊拢是进口的。但是伊是安怎有法度甲新加坡遐尼小的国家吼，用甲遐好呢？新加坡吼，你从头到尾开车吼，差不多点外钟就了啊。整个国家呢，你看遐尼小，伊比咱台湾小足济嘛。但是伊是安那，伊阁无资源咯、哦。但是伊是安那阁有法度做自由贸易区，全世界自由贸易区，你去遐免税，吼、哦。啊，阁足济国家吼，拢去遐设即个公司，是安那，伊免税嘛。啊，免税足济国家就来啊嘛。所以吼、哦，伊就吸收遐国家来。我虽然无甲你扣税，但是恁拢住伫遮，无形中我就是有这个资源了嘛。吼、哦，所以新加坡这个李光耀总统，他就是有先知先觉，讲哦，我政策我要怎定？啊，佮再来吼，伊、哦、是一个多元语的国家，伊附近有马来西亚啦，吼、哦，足侪国家对无？因的言语比咱较侪呢，伊的语言啦，讲了比咱佮较侪种啦。啊！但是因是安怎有法度讲爱回囡仔安尼较大汉，伊有法度学较侪种。因为吼，你囡仔的时阵，你着一张白纸啊，你头脑无啥，你若拄着啥，你着学这嘛吼，拄着迄你学。像你若讲厝里吼，你讲台语、国语、日文啊、英语，你大人若讲这吼，囡仔嘛是会学啦。所以伊迄个国家吼，诶囡仔吼，为细汉是学足侪种的。所以很多种都会要说、啊、这就是说一个国家你一开始你的文化是什么话你不用怕多啦你就整个都给用了自然它就是一直出来了所以本来香港是自由贸易区嘛后来中国接收了它渐渐没落因为共产主义毕竟不是全世界可以接收的所以它的制定的政策我唔知你去香港的机场够有感觉？你喺英国嗰个管的时候，我去比较香港机场的时候，伊迄个管理，你感觉讲足亲切，阿妈对人客足好诶，因的迄脸上拢有笑容。即卖我甲中国管的时候，你去的时候，你会感觉讲因的人足严肃的，甲紧张的啊吼，拢爱硬邦邦，整个人都僵硬的啊，啊脸上没有笑容啊。啊，伊个政策就是该规定，这袂使，迄袂使，迄袂使。你得感觉讲，足侪政策袂使安啦。甲之前英国咧管的时是完全无同。啊，所以你也看即马香港的经济一倒来，绝对无法度像英国咧管迄阵来。啊，所以伊个人民当时吼嘛选择讲，伊英国嘛互因选啦，你要去英国嘛会使，要留伫香港嘛会使。伊嘛是给伊两年的时间，所以迄阵足侪人就移民去英国啊，啊有诶去加拿大，有诶啥物货，啊留落来就较少啊，对无？啊较少，伊即马就足侪中国迄个深圳啊、广东遮吼走过，即足侪。所以你即马看香港来的人吼，大部分拢是中国安搬过，介侪是安。你看来按台湾观光的啊，足侪是安尼。因较有钱诶，因就移民去香港啊，变诶。所以你啊看吼，一个国家，
你若对人民无好，即、這个人民一定是移民，移民到伊感觉较好的所在去，安尼移来移去。所以美国伊是安怎吼，会成为全世界一个民主大熔炉呢？所有的民主吼，拢想要移民去美国，因为伊建国两百年即个期间吼，伊突飞猛进嘛，伊一直起来，一直起来，伊的土地足快，但是伊各州吼，伊当时嘛是安怎呢？嘛是别人的殖民地哦，啊伊安尼拍，慢慢啊拍，啊慢慢啊占领落来啊，啊尾啊，因就是形成一个嘛类似邦联来结合起来。所以有五十州对无？伊这是一州一州安尼收复回来啊。所以伊每一州的州长的权力介大，就是安尼嘛。伊会当当内底制定法律啊。因为吼，当时是吼，像讲加州这边，较算是墨西哥对无？啊，迄阵因甲西班牙咧拍的时阵吼，尾也拍输吼。啊，所以这个加州 California 这条。嘛是刚爬过来啊，占领啊，尾啊煞变作伊个一州安尼啊，所以伊个美国个全名吼，就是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United States 就是讲结合即个州啦，吼 America， 吼啊，所以按台湾中文有解翻作啥？美利坚合众国，就是伊合众甲合起来。啊，像英国吼，英国伊是嘛是作者邦联呢。安尼合起来，所以你大个国家吼，你有感觉无？美国甲英国，因个政治就是讲，我唔是要甲你并吞，我就是吼，按大家拢合作啦，啊，结合成一个国家。所以介侪国家算是对英国女皇效忠，对不？啊，按即马台湾已经发现讲，按来对日本天皇效忠啊，因按个领土是日属啊美战嘛，吼。所以等于讲，你当初是有这个帝王制的国家吼，伊就是效忠这个上官这个天皇。啊，日本即嘛是因为第二次世界大战了的时阵吼，伊的宪法改啊，因为美国惊日本吼帝国主义个起来嘛，所以爱改宪法，改做迄个和平宪法，这变做新的宪法对无？啊，所以吼，伊就无效忠天皇啊，伊变做日本政府。伊日本政府变作一个迄个国政来管理国家的，啊，这个日本天皇变作国体，一个效忠的对象里下啦。但是伊袂当管理，嘛袂当讲话，嘛袂当安怎，就是一个精神领袖里下。像即马西藏迄个达赖喇嘛吼，流亡甲即个印度德兰萨拉去同款。即、這个达赖喇嘛吼，伊伫西藏的时阵吼，是政经合一啊。政治领袖、宗教领袖，伊是安尼的。啊，尾啊吼，来印度了吼，遐尼侪年，因为达赖喇嘛嘛一直足想要予西藏独立的嘛，结果拢无法度。啥那无法度呢？尾啊吼，美国改讲吼，西藏是中国不可分割的领土啦，你无法度去独立啦。你迄个历史上的已经安尼啊，所以达赖喇嘛伊介厉害嘛，伊拢甲全世界去走。寻求各国的资源，但是尾啊，达赖喇嘛发觉就讲袂使啊，因为这个不可分割的领土吼，你无法度改啦，你在国际法上你无法度改，所以阮今年去印度甲德兰萨拉甲达赖喇嘛见面的时吼，因就一直自称讲家己是流亡政府。以前吼，伊伫国外咧走电视安尼出来吼，伊拢讲希望西藏独立对无？即马拢毋是啊。走中间路线，我们就是流亡政府，在印度。那咱请讲，即马台湾哈，中华民国流亡政府在台北，同款的意思啊。啊，所以伊甲认知安尼的时阵，伊总甲政治领袖甲即个宗教领袖分开，伊是讲安袂使啊，袂使两个个合作伙啊哈。所以伊的政治领袖哈，伊选伊一个啥呢？伊个外形啊，啊，即、這个嘛介优秀，为细汉的上伊美国受教育啊，伊嘛是介先哈佛大学诶博士诶款，因吼印度即个西藏诶达赖喇嘛知影因诶即个地位了，
对因的这个人民，拢是培养教育，尽量上上亿先进国家吼去读册，啊，读了拢总转来。所以阮这边去的时候，看到也外交部长啦、啊、参议长啦、啊，吼、啊，啊个这个妇女会长啦、啊，个足侪吼，拢大概是伫遐四十几岁遐，因为因拢是上亿国外，拢全部是受西方教育较个转来。但是因有一个共同点，因的这个民主意识足强的啊！你去先进国家生活算不是够好的，对不？啊，薪水足高的哦。但是因即马转来甲印度的时吼，薪水足低，算算的。迄天你甲阮讲吼，折合台币啦吼，因一个人才8000块尔。外交官呢，做个汉尼官的外交官呢。就是因的因无钱嘛，所以薪水足低。但是因这個民主意识足强的，所以吼，他们愿意回到自己的国家来服务啊。大家拢是安尼。啊，搁再来吼，你也当看到伊的国家吼，伊为个幼稚园呐，一直培养起来，甲大学送去对读册拢免钱，拢是国家补助。因为伊知影伊的国家小，他希望他的人民很优秀。所以注重教育啦，吼、哦、啊！所以伊为幼稚园呐、啊，英文嘛教，因的藏文对，伊为了保持文化吼，伊、哦、的藏文因规定讲，藏人跟藏人讲话一定要讲藏文，吼、哦、为着吼这个文化会当保存落来。啊，搁因里内底吼，嘛有因的迄个博物馆，就是啊，搁因的迄个音乐艺术，啊搁雕刻、画画。有一个所在哦，专门拢咧培养安尼个人，因为因不爱互因个文化消失掉啦。啊，伊伫印度吼，迄、那个伊甲印度做迄个所在是一个足偏僻啊、足贫瘠个一个山区啦，无啥物资源，足贫个。你若回想起来吼、哦，差不多台湾50年前，迄种感觉啊，因迄个道路吼、哦。无两条，总无一条线，毋是讲你车这边来，这边开哦，毋是因在一条路尔。我开去嘛这条，伊开来嘛这条，啊，算是相碰。但是因足厉害哦，当时要转，因都有法度转，拢无车祸。你伫遐，你会看到讲人类的这个奇迹啦，就是讲你若变到一个环境的时候，你自然就有法度安尼做。啊，像安尼画两条，啊嘛是够有车祸对无？因拢无，足厉害啦！啊，搁因的迄牛吼，因为因对牛算作神牛，因袂当去抬这个牛，嘛袂当甲迄个，迄牛呐来为马路要过的时吼，车一定爱停落来，互因先行。吼，因的牛就是安尼，因的大象嘛同款，这两个伫印度足重要的。吼，啊，所以吼，你看达赖喇嘛伊是因。精神象征，即个宗教加即个政治对无？啊，伊即马政治已经搞好即个啊，即个才40几岁尔。啊，宗教呢，伊个传承就是大宝法王，恁捌听过无？伊之前嘛是伫西藏，尾啊了逃到来个印度。好、哦，即、這个大宝法王吼，即马才20几岁尔，27。所以伊就是讲，即马已经交棒互少年的哦。然后伊是伫后壁参政尔，就是讲头前拢即两个啦。啊，迄边阮去的时阵，拄啊拄着因吼，4年一次的迄个大会，吼、哦，啊，搁再一个就是讲因的达赖妈妈举办的法会，吼、哦，因的政经的领袖拢爱去，就是讲因啊不管啥物宗教也好，你政治这方面的人嘛是拢爱参与。啊，阮阁有去参观因的迄啥音乐厅，国家音乐厅。伊个国家音乐厅吼，有跳舞甲唱歌对无？伊个因咧唱歌吼，音好像98度哎呀，足悬的对无？你毋知有听过无？啊，咱内底有一挂教授，因有咧研究，伊讲这种音吼，在全世界很难找到，甚至讲吼。很少的迄个民族有迄种声音啦，迄种声音等于讲世界级的安尼啊。啊，伊有歌剧嘛，啊有表演互人看，吼、哦，迄看起来你会感觉讲，
在这么落后的地区哈，他们还是注重这个音乐加这个艺术。伊嘛无因为讲哦，我即马足困苦诶，我这都拢无啊。他还是加在政治的这个领域里面呐。所以你得知影讲吼，一个政治家伊咧制定政策的时阵，唔是讲制定啥物国家是啥物会政治经济啊、交通、财政啥，唔是多加尔啦。他伊一定吼爱有即个文化的气息的影响吼，他这边才会圆融完整啊。所以一个先知先觉，伊咧制定即个政策的时阵，伊是即个人一定是多方面的。伊靠有法度吼，你即个政策出来吼，伊是会当使用的啦。啊无吼，会变作一个啥？只是一个学问，一门学问尔，你袂当用。若那像你咧读册，你是用背是袂当用的。你爱变作你的言语吼，甲讲出来，伊才会当用。好，所以谈到我咧甲恁讲，你看迄本、迄几本吼。你要用你的言语讲，你有没有用背？背一个也都袂记一个啊！哈、哦，所以先知先觉伊就是安尼。第二种就是讲不知不觉，不，第二种是后知后觉啦。就是讲，伊虽然无这个能力先制定这政策，但是呢，伊一听伊就捌。比如讲，你甲伊讲，他马上接受了解，他会去执行。这种人嘛不容易啦，像安。按大家来回想啦，人家跟你讲啥，你敢有法度马上判断讲这是对的，按来去做，这种人也不容易啦。好，所以后知后觉也是很重要。这种的按一个体系来对哈，伊的算作啥呢？一个中间的干部，伊算足重要的，嘛是 B 级的啦。谈到我讲先知先觉是 A 级的嘛 ，B 级的主管。伊想无，伊爱后知后觉。你来讲的时候，一定爱听有，然后可以执行。安尼，你这个体系的运作吼，伊才会乐意对不？然后第三种就是不知不觉，就是讲你来讲吼，伊嘛听无，啊伊嘛无法度去执行。伊想的吼，会讲奇怪，啊你来讲安尼，我感觉你唔对，伊会感觉伊想的较对啦。哦，这种拢大部分是不知不觉，因为你唔知影人想要变安尼讲。通常你会安怎呢？你听人讲啊，你伫听无对无？你应该静落来想讲，奇怪，伊较会讲了，甲我想的无同。啊，落来一直讨论，一直甲伊讨论讲，啊，你是安怎安尼讲？吼、哦，一直爱讨论甲讲，你有法度听出讲伊是安怎要安尼讲的迄个道理啦。吼、哦，安尼你唔只有法度去做。所以按咧执行一个政策的时吼 ，A 甲 B 讲 ，B 甲 C 讲的时吼，通常无法度贯通，是讲其中有一环不了解。你安尼，你虽然是安尼讲啦，但是伊无了解吼，伊袂安尼做啦。比如讲，你若甲伊讲诶，今仔日吼，即个交通车被击败，你也甲即批货先互伊载出去，对无？吼，啊，一到吼，就是。搁另外一批货会倒较送，你莫做伙送哦。但是听无的人会讲，开遐尼麻烦，两批做伙处理就好啊嘛。吼、哦，有个人就安尼想啊，伊唔知伊啥物要分两批啊，有可能这两批去的所在无同啊。吼、哦，啊，迄个内底内容嘛无同啊，所以人会安尼交代。但是你若无去问哦清楚哦，你会想讲啊，伤麻烦啊，两批做伙处理，错误就会产生啊。所以，按公司内底吼，是安怎要足侪无同款职位的人去执行这个工作？比如讲，你若大公司吼，总务啦、安全部啦、管理部啦，吼，还有迄个服务处啦，分足侪部门的对。啊，你这个部门你得管理这个，是安怎要安尼呢？因为你一个工课甲一个工课要结合的时阵吼。很多问题啦，你若中无一个人去交涉讲，这要安怎安怎吼，拢是一定出问题啊，吼、哦，所以一个政府伊嘛共款，伊是安怎分到遐尼济个单位，就是伊中间需要人去协调，像即摆台湾吼，咱讲林务局就好啦，林务局是管即个山区啥，足济较偏僻个所在对无？但是呢，伊阁甲国家公园编在内底，然
然后国家公园呢，它属于内政部管的，啊，林务局又另外林务局，那你这两个单位同时有管重复的地区，啊，你要怎么去协商这个东西？你一定要有协商单位嘛，还是说你在区分的时候，你尽量不要把两个单位重复在一起嘛，哦，这是制定的人的问题啊。所以人说一个政策如果错误，哦，是很严重的，你就要辞职下台，要负责，就是你跟人引导去不对的地方嘛，啊，结果人做一堆，做一堆去啊，你才敢说那不对，这个都要鞠躬下台。你如果是一个先进国家，哦，他的领导者都是这样鞠躬下台换人啊。所以要制定一个政策很不容易，你不能随便改，但是你要制定之前，哦，这个前置作业很长啊。太多人他不知道说，比如说按功能种啦，如果这个政策是好的出来了，有的人也不接受啊，我是怎么要这样做，对不？那你对这个好的政策，你也去阻碍，人民也去阻碍，不爱让你的这个政策下去，这就是变成说，啊，你人民也没福气 来承受这个政策嘛，哦。所以像那李光耀总统，哦，他在新加坡一开始，哦，他就是严格管理啦，他连那你吃口香糖你都没有，你不能黑皮，你皮就是罚款，他就用很多处罚来管理啦。啊，因刚开始的时候，因的人民就说，哦，啊，奇怪，这样也管，那样也管，都没有自由。搁再来，因的迄结婚吼，爱先注册呢，注册开人结婚，唔是讲吼，按结婚了才来办的手续，唔是，因得爱先登记，然后批准。因为伊变作讲国家小，人民少嘛，伊就爱精致管理嘛，所以伊甲你连结婚都甲你管啦。吼，哦，啊，你看八月安怎，新加坡的要上世界有一席之地啊！你看迄财经的时阵吼，一定新加坡这个国家有内底，迄世界新闻咧报道的时候，拢是有伫内底。按台湾阁无伫内底呢，伊都有，伊变安较小，香港嘛有。所以一个国家不是说它大跟小，哦，它就怎样，你很小的国家它也是会很出名的，哦，所以这是领导者要怎样领你这个人民过这个生活，这很重要的，哦，所以不知不觉大部分都是基层很多这样的啦。所以，哦，你基层在上班你有感觉吗？朝九晚五八点钟你在上班啦，哦，他认为说，啊，我就是八点钟在这里上班，他不会完成他该完成的工作。比如说我今天的工作要做这行，结果时间到了我就下班了嘛，不要管了。一般基层都是这样，如果你不是这样的人，你今天的工作哇时间要到了，但是你还没做了，你一定会给他完成才走，这种的人就不一样了，他绝对不会永远在基层。所以你在做事情，你要了解你是替自己做，你不用管说你的上司有看到吗？因为你如果说你该做的你这样做，总有一天你就会突出来了，啊，这就是说新加坡这个国家就是跟他的人民这样说。所以他的公务人员薪水很高的，因为我就是不要你贪污嘛，所以我的薪水很高的。你已经赚那么多钱了，你为政府做事你就是心甘情愿，哦，那就很自然的，将来我们台湾民政府也是这样，啊，薪水很高的，哦，所以现在是要跟你们教育，就是说你的头脑如果是对的，你的领导的方向是正确的，你不用管说，哦，会比较难管，啊，你也不用说你一定是读这科的，都不用，因为这个领导者的特质它是与生俱来，占较重要。但是我来讲后天的条件啦，因为你先天条件你哪已经具备啊，你咧做这工课该简单啦。所以你有感觉有的人吼，管理一个公司，哎，伊太遐简单，啊，这个啥物拢管袂好，迄就是这个领导者的特质无同款啦。所以你咧判断代志一定无同嘛。
所以以后天的条件你可以培养，比如第一你的见识要广，你到处去旅行也好，你看多少书也好，还是说你跟比你感觉讲比你会当学习的对象的人去讲话，比如讲伊是学财政的，伊是学即个资本的，伊是学服装的，啊是设计的，伊啥物货？你尽量去涉略啦，你无一定爱会晓做，但是你一定爱听有伊在讲啥，因为每一行每一页吼，伊拢有伊的诀窍的所在。啊，你甲人讲话，你得爱听听听。听出讲哦，伊咧做即个服装设计吼，重点伫对啊。你袂晓做嘛，袂要紧哦，但是你得要教人啊。吼、哦，所以头家吼就讲，你设计服装的即个头家，伊无一定是家己会晓设计啦，但是他有很强的鉴赏力啦。伊知影讲即个物件爱安怎做较好看，啊，穿起哩迄个剪裁吼，爱安怎剪裁较好穿，他懂。所以伊就甲你讲，欸，你是设计师嘛？伊甲你讲，欸，你这里要这样这样剪哦。啊，有的人就讲，啊，你又不会做衣服，但是你不要忽略哈，一个有领导特质的这个领导者，伊这个话这个公司哈，你看伊虽然不要做，但是伊就会当甲你讲问题伫对啦。因为所有的代志拢是看问题伫对啊，好，这足重要的，所以哈。当你还没到那个程度的时候，你要学，你一定要听人怎么说，学学学。当然听人，你必须要了解这个人是比你更专的啦，不是凊彩问啦，你若问一个不识的，当然不准啦，你一定要问一个识的，所以这个见识你就是要广。啊，涉略就是讲，什么代志你都能涉略，因为你的代志涉略越多吼，当你在管理一个物件的时吼，你的资源是足丰富的，你知影要安怎判断，这是无法度一蹴即成啦，无法度伫足短的时间，你必须为即马开始培养这条路啦。好，啊，你到时你就有这个判断力，好，这是见识广。第二就是讲，你的心胸要宽大。你一定吼，甲你共事的人的意见拢无同，对无？啊，因为大家头脑无同啊，所以你一定吼，一个领导者，你爱先听人讲，你爱先静落来，听伊安怎讲，即个讲，迄个讲，大家拢讲了了，你卡做一个总结，到底你爱判断讲，即个代志到底是要安怎做？袂当讲吼，伊讲一个，你马上甲伊编起来啊！啊，佮讲起来，佮分起来，迄个袂使。所以开会吼，像咱领导者咧开会足短，30分就好啊。那恁听听的讲讲的好啊，安尼我知影吼，啊政策就出来啊。一般是安尼啦，吼，安尼啦，唔是安尼的领导者吼，你的会就开足久的哦，2点钟开袂了，有当下开几工开袂了，因为你无法度伫足短的时间去判断要安怎做啦。啊，当你若无法度伫足短时间判断要安怎做的时候，迄项代志卖做，先坑的。所以吼，你若有法度安尼，你做代志就袂失败啊。好，所以这是一种你心胸要宽大，你爱接纳各种不同的。第三来讲，果断力要强。来讲，你要在很短的时间决定这件事要不要做啦。因为吼，你若模棱两可，也是这个优柔寡断哈，你无法度决定这个代志的时，这个代志的卖者，表示说这件事超越你的能力啦，超越你能力可以控制的啦，你无法度做。哎，这个意思就讲，啊，这个投资案爱2亿对无？哥哥，你多5000万尔，啊，你无法度决定的时，这项代志就是袂当做。他就会有风险啦，因为他会让你感觉到说哪里哪里不对劲，但是你又说不出来，会这个感觉啦。所以你在判断事情，你就是要有这种的果断力啦。啊，比如说这个事情，你有5000万，但是这个事情才2000万而，但是你会感觉说成与不成一半，这时候就看你啦。有的人比较冒险的，他就说好，一半我也要做，
吼，啊，有的人一半都唔敢做。所以每一个人吼，你看人咧趁钱趁足济吼，我们不要羡慕啊，因为个人条件不同，吼，所以我们赚我们能力范围之内的钱吼，你也过了较轻松啦，较免拢为着三点半哩啊约钱啊，吼，迄就足艰苦的啊。所以你果断力要强嘛。过来第四个就讲，你要有责任感。万一啦，你这个决策错误，你得要承担一切的责任。就讲这个责任是要负担偌济偌济，你就必须去负担。你袂当这个杀好人，那个杀拢杀掉啊。如果你若杀吼，以后无人会听你的话啦。你就是要承担所有的责任，讲好我负责，好这安怎？这样也不是不好，有可能你按你做了哈，你公司又另外又起来了，因为你的员工对你就有向心力啦。伊会讲讲哇，头家吼无简单，会当安尼去承担所有的责任，安尼一定要对这种头家嘛，哈，所以这是无简单啦，这个承担责任真正无简单。所以介侪政治家你也看吼，有的人政策错误了，开始杀过别人。啊，这是因为上安怎上安怎，你甲看迄个想拢要杀好别人，这个人的结果哦，他的官位也不会升得太高，后面就会有问题，因为哈、哦、他没有能力处理这种危机事件嘛，伊是杀好别人的呀，好、哦，所以这种责任感啊足重要。过来就是讲哈、哦，你的这个 EQ 要高啦，你的情绪的管理。你在处理这个事情的时候，你如果有这个情绪会生气，你就没办法把这个话说了解好，会有反效果。所以你再聪明，你智慧再高，你如果 EQ 不高，你事情会让你处理得乱七八糟，这是比没处理更糟糕啦，你干脆就不要处理。有当下有的事情是不要处理会比较好，好、哦，所以你得爱有这个见解去判断是安怎。好、哦，过来下一点的是讲，领导者上盖重要的这点坚韧的毅力，因为你咧做代志无可能特别拢成功嘛，一定会失败啊。你一直失败，一直失败，有的人就是讲，哇，失败三遍做袂落去啊。有的失败十遍嘛，搁咧做，吼、哦，迄就是讲，你是不是有这么坚强的毅力啦？因为譬如讲，你研发一个物件啦。你不可能一遍就起来嘛，这遍可能欠啥，第二遍又欠啥，第三遍又欠啥，但是你做有毅力的哦，你刚刚讲不可能这个代志应该起来，啊，你得一直坚持重复去做，这个尾一定让你做起来，因为你是用一种吼、哦、毅力咧研究这个物件啦，你唔是乌白做啦，有的人什么叫乌白做呢？特别要做这无解了解。钱落落就做啊，啊，结果失败哩，对，伊唔知影，伊可能讲无够钱好，这第二遍阁落较侪钱诶。有诶人是看这钱尔，伊无去研究讲啊，到底问题出伫对啊。吼、哦，所以坚韧的毅力是，你真正吼、哦、是咧研究安尼落去做诶，唔是讲一直落钱啦。吼、哦，这嘛介重要。过来就是讲。一个领导者哈，伊爱有这个文化气息的应用，美术、音乐、宗教、旅行、阅读书籍。想要讲呢，音乐哈，我唔知恁有感觉，你若听到生日快乐的歌，你会感觉安怎？你会感觉足欢喜的嘛？哦啊，过生日啦！啊，你若听到迄个晚安曲吼，永远要结束迄个晚安曲的时候，你会感觉安怎？该想要离别迄种感觉对无？所以迄个音乐是会讲话的啦。所以你若心情无好吼，你要懂得用音乐来调节你。好啊，我即马是要听什么音乐，你得甲放下，这是有效的啦。因为啥那音乐吼，伊嘛是一种文字音符的文字，爱是用音乐表现来出来嘛吼。啊，人听着，安个思虑吼，诶。跟着这个旋律吼，安尼一直行行。啊，伊那像咧讲话互你听呢。虽然讲伊个言语表达感无同，但是伊嘛是咧讲话，所以你会感觉足舒服诶。
啊，像讲有一挂音乐家，像贝多芬有《生命交响乐曲》，迄足壮观的，对无？伊一奏出来的时阵，吼、哦，你会感觉讲足澎湃的，吼、哦，迄、那个就无同款。啊，搁再来人咧啥？就讲奥斯卡金像奖开始要出场的迄个音乐，就搁无同款啦，足雄伟，对无？所以你去感受迄个音乐吼，伊有几啊种，啊，佮有悲伤的啦，像阮追思会就是放甚物会，吼、哦，就是足侪种对无？啊，有个人听着悲伤的音乐，伊会哭啊，迄就是讲真的被这个音乐感动，真正音乐会当安尼啦。啊，佮在画画嘛，同款，恁老闲吼，恁来请去博物馆啊、展览馆哦，去看人的迄、那个。展示伊个艺术品，因为艺术品有画画，哦，画的足侪种，油画、美术、油画、水彩，佮有雕刻、版画，甚物货拢有嘛。啊，你开去欣赏人个一个杰作，讲奇怪，啊，伊开要设计安尼，好、哦，譬如讲以这来讲啦，吼、哦，一支，好、哦、遮。伊是爱安尼较健康啦吼，啊，你刚看有，好、哦、背面描给，你个看这个图啦吼、哦。当你看这个图的时候，你的感觉是安怎？恁讲看卖，这个图给你的感觉？对，因为这个图是海军陆战队。这个图是海军陆战队啦，啊，伊是安怎要设计安尼？这只是老鹰对无？你刚才伊是安怎要有老鹰？对，因为美国的警察吼，就是用这个老鹰代表，因咧无爱遮啦吼，啊个腰带这个头吼，拢是老鹰啦，所以这个世界警察，老鹰代表美国的世界警察，所以一定拢老鹰代表嘛，啊，这点吼。对啊，好、哦，啊这啊，这就是伊，嘿啊，伊个国家嘛，吼、哦，啊所以你也知影吼，是安怎一个图画嘛有意思啊，你看到这个图画，伊就是咧讲话啊，咧甲你讲，哦啊这是啥，这是啥，这是啥哩，所以一个吼，介有名、介有价值的画吼，你看了你是会当解说啊，你会当解说讲这是啥啥啥哎呀。好好，谢谢。好，所以画嘛足重要个呀。像一寡有个人讲，哎，毕加索是咧画啥，看会看拢无。迄画安尼吼，比囡仔佫较差，对无？啊，其实吼，是安怎伊会有名呢？你无你叫一个囡仔去画看卖，看有法度安尼无？因为伊是介侪内涵伫内底啦。伊是安那要安尼画，伊个线条是安那要安尼，你看起来你个感觉是安怎？虽然讲伊介简单是安尼画尔，但是你会感受着讲，他是在悲伤，还是在快乐，还是咧创啥？迄个感觉有出来啦。所以一个介成功个画吼，毋是讲伊爱画了足成个哦，毋是，是你看着迄个画个时阵吼，你有法度体会伊个感觉。这张图就成功啊！不是盖成，因为盖成你拍你摄影就可以了嘛。哦，你把它摄影起来，把它复背起来就有啊。但是画就不是安样哦，画你就是讲，有些人的画中间，你也当去体会讲那个感情在里面，那个感觉啦，嘿嘿，赋予它生命啦。那种画是无同的，恁敢袂当体会安尼？嗯。你若厝无吼，你若要网络，你甲揪出来看。即马网络介方便嘛，所以我向希望恁去学就是安尼。你会用全世界好的物件拢甲揪出来看。好、哦，所以即、這个音乐甲艺术即方面吼，对即个政治家的影响是足大足大的啦。因为我知影吼，全世界做了较好的艺术家，因拢有即两个特质啦。有诶吼。不只是会欣赏，阁要画。啊，有诶，马哥会晓弹奏钢琴，也是讲他会作曲。有诶，政治家是安尼呢，
不是讲伊都要鉴赏尔，伊嘛是会，吼、哦，就是很多，因为伊会当做一个策略制定，就是已经融合足侪物件伫内底啊，吼、哦，所以伊就是会。佮再来吼、哦，这个宗教，其实宗教影响政治很大，你有感觉无？你看美国，他几乎基督教就是伊整个国家的一个宗教，吼、哦。啊、所以他们在就任的时候，他们一定是手要摸着那个圣经就职、啊、就是他们就是很慎重尊敬这个圣经，圣经是他们的 Bible， 就是说一个依据啦，精神的依据所以宗教是他们一个精神的寄托啦，所以他们怎样都说、欸、上帝祝福你、哦、上帝保佑你，这就是说安人吼、哦超越我们人能力之外，吼，哎，你感觉有一个会当互你崇拜的一个精神的寄托，这是对人是好的，吼。当然，佫有其他的啦，回教啦、佛教啦、道教啦、摩门教，足侪教的啦，即马全世界足侪啦，吼。但是我是感觉啦，教育都是好的，拢是要叫咱做好的啦。但是你要怎么去接受？一个宗教才不是迷信，就是说你在做这项事情，你不要不知道你是怎么要做这项，你要懂得你是怎么要做这个，你就不是迷信了。所以不是说宗教都是迷信，是要看你怎么去做，你要懂得我为什么要这样做啦。就像说有的人像基督教，他礼拜天做礼拜，对吧？诶，有的人是很欢喜啊，我一礼拜辛苦了，工作了，我礼拜天去做礼拜先，我可以把我的不愉快在那边讲一讲嘛，哈、哦，讲给牧师听嘛，啊，牧师的给你解答嘛。有的人他就是需要这样啊，伊的心灵可以当去提升嘛，啊，个祈祷，哈、哦，啊，当然你若佛教咪啊，人伊有诶吼，伊是教你讲你安怎静坐。吼、哦，啊，你安怎迄个念佛，还是讲安怎足侪方式的啦？这个无非都是一个精神的寄托。啊，按人就是爱知影讲，哎、欸，我这个精神寄托，我是安怎要安尼？那你就不是迷信了。吼、哦，啊，当然有诶，有足侪迄民间的这个习俗，讲我拜拜就是爱安怎安怎，搁爱宽啥宽啥宽啥，那个是人制定出来的啦，还是？哦啊，我就感觉安尼较好，啊，就讲安尼讲，那个是这样。所以你若要有一个宗教信仰，你就是爱知影讲，我为什么要这样做？安尼你就不是迷信啊。所以现在全世界各国的领袖，他一定有一个宗教信仰，因为伊遐尼侪代志哈，那个是超越人的能力也当做的代志，他必须要有另外一种超脱的解脱的方法。哦、所以他们一定就有这个精神寄托、啊、你有精神寄托的人、哦、他比较不会固执，比较不会、哦、什么事情都感觉自己对，你有精神寄托的人，他比较容易豁达来说啊，不要紧啦，啊不、哦、有一种缓冲的那个方法出来。所以精神寄托是人类很重要的一环，你看、哦、连政治就是受宗教影响，你看达赖喇嘛，伊伫西藏的时阵，伊是先做宗教领袖，啊是因为政治的需要，所以变做政经合一嘛。你看哈、哦，你伫迄个国家，你也感觉讲达赖喇嘛的地位非常非常崇高啊，他超越一个政治家，因对因的这个崇拜，啊，搁再来伊招全世界嘛，所以全世界也认同他。所以你看一个每一个地方、哦、人民对他就是很尊崇、啊、尤其是你因西藏人 的 心理啦，那个简直就是一个神啦、啊哦、当然因的治理也比较简单，因为因就是崇拜了嘛，所以两者合一，他的领导就是比较简单啊，变作讲，伊个人民会较单纯啦，管理也较单纯啦。啊，像美国，因为伊是几乎基督教嘛，
每一个人都信奉基督教，说大部分人的这个精神寄托是同款的。啊，你若看有的国家吼，迄宗教足侪足侪哦，迄就较歹管理啦。安怎讲呢？每一个宗教拢有伊的规矩嘛，比如讲你要安怎，你要安怎。啊，若拄到这个冲突的时，到底要哪一个？哦，所以一个国家里面如果宗教太多也不好。松散呐、啊，啊，你得攀官吏啊，哦，啊，人民哈、哦，他会把人民带向比较不单纯的想法，对，会有很多奇奇怪怪的想法出来啊。所以宗教是不要太多。以前十几年前哈、哦，俺台湾有一个大师，伊提倡哈、哦、宗教博物馆，你敢知？敢捌听过？哈、哦，他就希望说。所有的宗教都要合一来了解说它的共同点在哪里啦，卖公吼，大家拢各自立门户啦，吼，拢一个一个一个，那样子吼就会分离。所以你有感觉无？中国人也好，台湾人也好，他的心吼是比较分离的，他比较没有那个合作的精神，所以大家拢爱做头家，吼，我嘛开一间店，你嘛一间一间。但是外国人较袂爱一个人开一间店，因较爱大家人合起来开一间大个公司。啊，你负责对一个部门，我对一个安尼。他们比较喜欢这种合作的模式啊，企业合作。所以你甲看吼、哦，较先进的国家，伊个企业做较大，伊赚的钱的倍数是较大的。但是你若是开一间店，你可能倍数无法度遐大，但是你是头家，哦。但是啊，你的头家也较辛苦啦，你变做什么代志拢爱家己做嘛，所以较辛苦。所以我建议吼，按台湾人，尤其按台湾民政府起来了吼，我们要朝向合作的模式去想，不要单一，单一很辛苦啦，因为你一个人的世界吼，你无法度处理遐尼侪代志。但是你若所有的人的合作吼。每一个人有智慧嘛，很多智慧结合，那是不一样的。所以按台湾人一定爱气质的呀，气质的料你开怎样讲吼？原来企业可以做那么大，啊不按台湾的大企业无介济啊，国外是足济啊。好，所以我是刚刚吼，按来培养一个啥？你有专长，你冇专长对不？按把所有专长的人拢合起来，会当做啥？啊，这个是出钱的头家，伊是无咧做啥，但是伊就是出钱。啊，管理个有管理的一个人，因为伊做够管理的。啊，这有专长专家的人，伊就是负责做伊的。这样整体的合作哈、哦，才会创造最大的利润。这我是刚刚按未来按台湾的经济安尼行啦，安尼较好。看民工吼，所有的重担集合在一个老板身上，啊，你也足辛苦的呀。因为你开一间小小店，有可能你一个月赚十几万尔，但是你大家个合起来吼，有可能你一个月分到五十万呐，迄是无同款。啊，你赚十几万吼，你得凡事要亲身去做啊，算咪足辛苦的。啊！你大家合起来，你可能会当赚到五十万。啊！你个唔免拢你做，嘿，轻松啊！所以按事业按来做好轻松啦。你做好轻松，你会当永远的，而且你会当传承给你的囝。啊！你无计较好，等于讲你这个企业袂灭亡。你袂因为讲啊，我的年纪大，啊，就要收啊，对吧？袂，你好，你的后一代嘛，啊，你的后一代佫传落后一代。啊，一个事业，若是一个国家做足久的吼，表示这个国家较强，伊你较有法度，互这个人民的企业做遐久啊。啊，然后你也免烦恼你的后代，你的后代拢会当做嘞。我感觉安是爱吼替后代做安尼啦，把这个企业做好大，啊，永远都有人接到呀。卖讲吼做甲你，啊，我年岁大，哇，好啊，停啊，这个甲关起来啊。哦、我听介侪按台湾人拢感觉讲，啊年岁大就要甲关起来啊，这是足可惜啦。因为你拍拼一生吼，啊有这个好果出来啊嘛，
所以这不是很可惜的、哦、所以今天、哦、因为时间的关系、哦、我差不多讲到这里，有问题、哦、如果有问题没下课了再问啦、哦、好好，谢谢大家。吃起立，走嘞，休息十分钟。